西森，我要去健身房。6:17，我要去健身房。Yo, dear God， 我接受你对我全部的考验，我要你看我不就只有接下来的表现。我把我头发剪得不想只停留在表面，把韵律还有深度合并变成我的宝剑。等你的翻阅，它不会休息。我把爱我变成转眼装出来的心意。其实真的没想搞的成就伟大工业，但我想爸爸车上正在放着我的音乐。Yeah, I blame my brain keep burning。更加高级，等我完全掌握手中，下次再给大家展示一下吧。秋夜，王子问我的不相信，闹铃说不行，不要再躺平，深呼吸，周二坐个地铁万米尼。垂头丧气，我想告诉自己、哎、努力，就算你有 cup of coffee， 正午有天气，打起精神要注意，天气晴就是九点，欢迎轻轻跟滴滴要的粉碎机，都就无法共一起 happy。 哎呀，大金城手无缚鸡鸡这是基地了。在干啥？他在走猫步。静静在等阴雨，而我在等你。对，对，我看到中国那边的。还有吗？对，你看我那边这边照的。外面不是下雨了吗？所以我下午就准备在宿舍看看书，改改论文什么的，加油。Oh, come and say wow wow wow， 期待周末的来临。Oh, come and say wow wow wow， 启动快乐的引擎。Oh, come and say wow wow wow， 和朋友开启 party， 这就是我平凡但真实的周期。OK OK。Thank you.
他的青春期太过分平静，未曾动心，来不及叛逆，苦恼着跌倒的成绩和总起伏的排名。亲爱的，别焦虑担心，成长的命题我们都必经，那么不妨同我一起成为更好的自己。Please join me。真的很乖，它这个毛好有光泽，啊、被养得很好。它头很大，它头比一般拉布拉多大。现在已经是晚上七点多了，我准备去图书馆待一会儿。文山湖有好多情侣在这边约会，现在天气就很适合过来散步。今天我的头发很顺滑吧，是不是？配我用的卡诗的精油，真的要回购。那旁边有一对情侣，男生在弹吉他，女生在唱歌，这也太浪漫了吧！真的很好，那种感觉。也许落眼泪，也许流汗水，也许孤身，也许有人陪的凄美，无与伦比的凄美。
只有三个袋子。To you, wants you to know that they think you're cute, so please don't be rude. They want you to know they like you.